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很高兴跟大家一起又聚集在上帝的施恩宝座前。此时，让我们安静我们的心，我们一起用一颗谦卑的心匍匐在主的施恩宝座前。我们一起将我们自己全然的交托仰望在神的身上。我们一起透过祷告与神来亲近，我们将我们自己交托仰望，我们一起开口来与神的关系来祷告。主，谢谢你，谢谢你，谢谢你引领我们生命的道路。主，我们感谢你，感谢你。亲爱的天父，主，我们献上满心的感谢在你面前。你是我们生命的救主，你掌管世上所有的一切。主啊，此时我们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恳求你施落你属天的智慧、属天的平安，在每位弟兄姐妹身上。无论现在我们遇到了什么样的情况，主，我们深信你必与我们同在，你必引领我们走过低谷，走过苦难，你必引领我们到你所应允的迦南美地，那丰盛的溪水旁。主啊，我们献上满心的感谢在你面前，恳求你引导我们生命的道路。孩子这样祷告，奉靠主耶稣的圣名，阿们。我们的神是行神迹的神，我们的神他是在旷野中开道路，在沙漠中开江河的神。所以此时我邀请我们弟兄姐妹，我们从座位上来起立，我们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行神迹的神，绝望中赐下盼望，瞎眼看见，疾病都医治，在你没有不可能的事。你是行神迹的神，绝望中赐下盼望，在你没有转动的婴儿，每个应许都是在阿门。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遍遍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列个大的应许都完全成就。你是行神迹的神，绝望中赐下盼望，瞎眼看见，疾病都医治，在你没有不可能的事。你是行神迹的神，绝望中赐下盼望，在你没有转动的婴儿，每个应许都是在阿门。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遍遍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的应许都完全成就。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
行神迹的神，你是行神迹的神，绝望中赐下盼望，瞎眼看见疾病都医治，在你没有不可能的事。你是行神迹的神，绝望中赐下盼望，在你没有转动的婴儿，每个医治都是在阿门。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遍遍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的仪式都完全成就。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遍遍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的仪式都完全成就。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布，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遍遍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的仪式都完全成就，成就。天上地下何以敬拜，欢呼耶稣基督圣洁羔羊，荣耀归于你。天上地下在永恒的敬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天上地下何以敬拜，欢呼耶稣基督圣洁羔羊，荣耀归于你。天上地下在永恒的敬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同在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万国赞叹你，你是荣耀君王。天上地下何以敬拜，欢呼耶稣基督圣洁羔羊，荣耀归于你。天上地下在永恒的敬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让一切焦点转向你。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宝座前敬拜不停息。神就在这里，神的圣灵就与我们同在。神就在这里，我们欢迎你，让一切焦点转向你。神就在这里。
停息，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同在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万国赞叹你，你是荣耀君王，天上地下何以敬拜，欢呼耶稣基督，圣洁羔羊，荣耀归于你，天上地下在永恒的敬拜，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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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将一切荣耀归给我们的神。主啊，你说如今长存的有信、有望、有爱这三样，其中最大的是爱。主啊，我们感谢你，因着你的爱，让我们彼此互相连结；因着你的爱，你召居我们在你的圣殿中来敬拜你；因着你无比的爱，你流出宝血，我们钉死在十字架上。主啊，你的名在全地是何其的美！你将你的荣耀彰显于天。主啊，我们要存敬畏的心向你来敬拜。你是天地的主，万有的神，你的作为奇妙伟大。你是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你使我们走在你所命定的道路上，不偏离你的道。你的话在我们生命中发出亮光，使我们得智慧。主啊，我们恳求你持续施恩赐福，在我们富强教会众弟兄姐妹的当中，让我们心中充满了信心、爱心和盼望，仍能跟随牧师的引领，持续在让我们成为基督传播福音的一个精兵。让我们每个人预备好自己，来跟随牧师，追求同一意向，同心遵守大使命，让万民成为基督的门徒。让我们的生命持续做福音的见证，让我们用生命来影响生命，带领更多人来信靠你。主，我们献上我们满心的感谢在你面前。我们特别为今日两堂的礼拜献上我们的祷告。主，我们恳求你，圣灵与真牧师同在，让他嘴里所说出的都是从你那来的话语，从你那来的恩典，让我们每一个信徒、每一个弟兄姐妹都能够从牧师所传讲的讯息当中得到造就，得到祝福。主，我们将一切献上我们的感谢，还是这样祷告，奉靠主耶稣的圣名，阿们。不管世界有多少黑暗，你的话带我走过一路。不管世界有多少烦恼，你的话是给实在的平安。不管多少眼泪我承流，一点一滴你都为我擦干。不管多少过去的失败，一脚一步你都带我走过。耶稣的爱为我钉
钉在十架，耶稣的爱为我的罪流血，耶稣的恩典使我完全新生命，耶稣的爱是我永远的依靠，永远的依靠。不管世界有多少的黑暗，神都在我们的身边引领我们。世界有多少黑暗，你的话带我走过一路。不管世界有多少烦恼，你的话赐我实在的平安。不管多少眼泪我曾流，一点一滴你都为我擦干。不管多少过去的失败，一脚一步你都带我走过。耶稣的爱为我钉在十架，耶稣的爱为我的罪流血，耶稣的恩典使我完全新生命，耶稣的爱是我永远的依靠，耶稣的爱为我钉在十架，耶稣的爱为我的罪流血，耶稣的恩典使我完全新生命，耶稣的爱是我永远的依靠，耶稣的爱为我钉在十架，耶稣的爱为我的罪流血，耶稣的恩典使我完全新生命，耶稣的爱是我永远的依靠，永远的依靠。耶稣的爱是我永远的依靠，永远的依靠。亲爱的耶稣，因你的爱为我们牺牲在十字架上。亲爱的耶稣，因你的爱流出宝血，成为我们的救赎。亲爱的耶稣，因着你的爱，成为我们最大的依靠。亲爱的耶稣，也因着你的爱，再次吸引我们来到你面前，一起来敬拜赞美你。主啊，愿我们今早所唱、所祷告的一切，都归荣耀给你。主啊，帮助我们透过今天早上的礼拜，也让我们再次重新得力，与你建立更亲密的关系，也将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你。主啊，愿你与我们同在，祝福在今早的礼拜当中，与每一个弟兄姐妹同在。这时候，我们也用主你所教导我们的祷告文，我们一起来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大家请坐。
恭颂上帝的话。上帝的话记载在路加福音第10章38节到42节，我们一起来念。耶稣和门徒继续他们的旅程，来到一个村庄，那里有一个名叫马大的女人，接待耶稣到她家里。马大有一个妹妹叫玛利亚，玛利亚来到坐在主的脚前，听他讲道。可是马大因为要做的事情多，心里繁忙，就上前说：“主啊，我妹妹让我一个人做了许多事，你不介意吗？请叫她来帮帮我吧。”主回答：“马大，马大，你为我许多事操心烦乱，但不可缺少的只有一件。玛利亚已经选择了那最好的，没有人能从她手中夺走。”圣经读到此，愿主赐福听到他话语的人。献诗，请保罗牧师献诗。所要献唱的诗歌是《尾声之歌》。吟诗后，请郑牧师讲道。所要传讲的信息是不可缺少的事，请我们恭敬来领受。我的灵因你的
亲爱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很开心特别在这个国庆的连假，还可以看到许多弟兄姐妹一起来到教会当中，一起来敬拜我们的上帝。也愿上帝祝福我们。特别可能有些人等一下礼拜后，你可能要出去玩或者是要返乡，也愿神祝福我们每一个人有一个愉快的连假的假期。也愿上帝的平安在我们每一个人的心中。在开始分享今天上帝话语之前，我们再次做一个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谢谢你再次召聚我们，让我们带着一颗欢喜快乐的心来到你面前，一起来敬拜赞美你，一起来领受你的恩典，一起来聆听你的话语。求主你祝福我们每一个人，让我们透过你圣经的话语，再一次成为我们生命当中的宝珠。也透过你圣经当中的奥秘，让我们可以认识你更多。祝福我们早晨的礼拜，也祝福每一位弟兄姐妹，不论在教会当中或者在线上，都求你的恩典赏赐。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在最近这几个礼拜当中，如果我们有特别关注新闻，你会发觉最近在中国有这个亚运会。在中国亚运会，那我们台湾有非常多的拳手也有参加亚运会的比赛。特别在前几天，我们看到有一个非常戏剧性的一个结果，就是我们看到台湾的滑轮选手跟这个韩国的滑轮选手在终点线前，他们要争第一名跟第二名。那于是我们看到这个韩国的滑轮选手呢，快到终点前做一件事情，他把双手举高，因为他以为他要赢了。但没想到我们台湾的拳手脚比较长就马上伸出去。那于是压到线，那最后看的结果就是我们台湾的拿到了金牌。而在这些运动员，这几个礼拜有很多的比赛，事实上这些运动员他们在不断的追求他们很重要的一个荣誉，就是他们一生当中不断的训练、不断的装备，就是为了要追求那个很大的荣誉。而除了这个银牌这个落败的韩国选手可能就要遗憾一点之外，其实认真看这些上台领奖的选手，不论拿第一名、第二名或第三名，你会发觉多数人他们的脸上都是非常的喜乐、非常的开心，因为这是他们一生穷极追求的一个目标，努力了那么久，终于拿到了一块奖牌，终于可以站上世界、站上亚洲的顶端。对他们来讲，这是他们生命当中最快乐的一件事情，因为他们完成了很重要的目标，他们终于达到了人生的一个巅峰。但同样，我也想要问大家一件事情是：那在你自己的生命当中，你觉得有什么事情也让你是感到非常快乐的，甚至让你感到非常有成就感，甚至你觉得得到这一切，你就觉得哇，非常的棒。你会以什么东西为你生命当中最为喜乐、最为快乐的？有些人可能会觉得，有些人对我的评价、对我的看法，觉得你做得很好，觉得你一切的表现都很棒，你觉得这是我很快乐的事情。有些人可能觉得我有赚到非常多的财富，我有很多的钱，这对我来说是我人生当中最喜乐、最快乐的。有些人觉得我事业很有成就，这是我人生引以为乐的事情。有些人可能觉得我自己的孩子、我的家庭非常的棒。我的孩子的表现在学校、课业、在工作都表现得非常好，我非常的开心。有些人也觉得我的工作，甚至我在教会的服事，我因此这件事情当作是我生命当中、人生当中最快乐、最棒的一件事情。我不知道大家你对于以什么事情为乐这件事为乐，不知道大家的想法是什么？不知道在你的心目当中，你所想象那件以你为乐的事情是什么？当然，我们今天所看到的经文当中，对多数你对圣经比较了解，在教会比较久的基督徒，你对这个故事你有一定的熟悉。你发现在这个经文当中，我想玛利亚跟马大，我们刚刚所读的，他们应该也是个我想他们一开始应该都是很快乐的。为什么？因为耶稣来到他们家中。而且我想，这对他们讲，或许是个人生很高峰的时刻。耶稣来，就好像一个大人物来到我们家中，要当客人一样，就好像你一个非常喜欢的偶像明星，你非常欣赏的一个人，他来到你家，你应该很开心，你应该觉得那天应该是最棒的一天。
但却没想到，我们刚的经文，我们一起念到最后，你会发觉有一个人好像不是很开心，他觉得我自己好忙哦，在忙好多事情。但是看到另外一个人，他却是在那边专注的听耶稣说话。耶稣还说他选择了一个上好的福分。你会觉得，哎，奇怪，应该是个快乐的一天，对他们来讲，应该是人生是最可以说是很巅峰的一天。但好像有人不是很快乐，但好像也就很得着了。其实耶稣在讲故事的时候，或者是耶稣在跟这些门徒、跟群众、跟他的学生在一起，耶稣在谈论的很多事情，往往都在说一个非常重要的工作，特别是我们生命的工作，就是做出选择。耶稣常常在他跟他的门徒、跟他的学生、跟这些群众在讲论的过程，时常都在教导他们一件事，就是要做出一个抉择。我们的生命当中要做出许多的选择。我们生命当中有非常多不同要决定的事情，有大有小，但是耶稣常常讲的是关乎我们每一个人生命当中最重要的抉择是什么。所以我们看见今天的这2对姐妹，她们有自己的选择，她们有自己她们觉得应该要做的事情。今天的故事，我们所读到发生在一个伯大尼的村庄，耶稣拜访了这个家庭。而从圣经来看，这是耶稣最后一次拜访这个家庭。这个是马大、玛利亚是拉撒路的家。从其他的圣经、约翰的福音来看，你会发觉耶稣跟这个家庭的关系，事实上应该不错。约翰福音的11章5节，他说耶稣素来爱马大和他妹子并拉撒路，所以你发现，耶稣跟这个家庭的关系应该还不错，跟他们的家庭成员应该都是彼此有认识啊，彼此有认识。但在这样的拜访的过程当中，虽然耶稣好像认识他们，他们也认识耶稣，但实际上我们从刚刚的经文又发觉一件事情，好像他们并不是他们认识耶稣，甚至他们也还不大知道耶稣来到他们的生命当中可以有什么样的产生什么样的果效。而且在经文当中，我们只看到耶稣有一天到这个村庄去。他没有说是哪一天，代表这可能就只是日常生活当中的一天，并不是什么大的节日，或是已经定好说耶稣说我那天就来，而是在某一天耶稣就来了，代表在他们的日常生活当中，耶稣就突然的拜访。我想我们很多的每天生活当中许多的小事，许多琐碎的事情，事实上也一点一滴塑造我们对于事情的看法，塑造我们对信仰的价值是什么。我想耶稣在日常生活中去拜访这个家庭，似乎也看出这个家庭当中，他们在日常生活，他们在每天的生活习惯当中，如何对信仰的反应，如何对生命的反应，反映出他们跟上帝的关系。而这个经文常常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有些人他们觉得马大没有做错，一个大人物来家里接待。他很合情合理嘛，而且又是耶稣来，犹太人又是个很好客的民族，有耶稣来，学生来，然后又是这么重要的人，马大一定是很努力准备。但是这个支持马大人就说马大很棒，就是他很用心预备这一切，那个玛利亚才是那个不帮忙的，好像才是在这个故事当中好像才是比较不对的。但是也有一派支持玛利亚，说：“玛利亚这样才对哦，耶稣来嘛，那就是这个要专心在耶稣面前。马大这样不好，一直在忙，都没有在听耶稣说话。那到底哪一个做对了，哪一个做错了？哪一个做对了，哪一个做错了？事实上，两个都做对了，两个事实上都做对了，但是在于心态上如何去选择。”所以今天透过这个经文，我们也再次来去思考，我们一起用这段经文一起的分享，什么是我们生命当中真正可以选择的事情？我们大概以什么东西以什么东西为乐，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去寻找一个正确的方向。第一个要跟大家分享，不可缺少的事情是什么？就是不可以忘记自己的身份，不可以忘记自己的身份。其实我们从故事一开始，我们所读到。38节就说有一个女人啊，这是和合本。他说有一个女人叫马大，接待他到自己家里。看到了马大
很好客，看到耶稣跟他学生来，于是就说：“哎，耶稣来喽，来我家做客。”马大身为一个家庭的主人，他理所当然嘛，好客，接待耶稣来，合情合理。而且，如果马大没有接待耶稣的话，也不会发生后面这些事情。玛利亚也没办法听到耶稣讲道，所以马大做这件事情其实很棒，接待耶稣来。但是，认真思考一件事情是：到底谁是客人，谁才是主人？到底谁是客人，谁才是主人呢？当然，在马大的家里，他一定是主人，他是大姐，他接待耶稣来，他一定是这个家中的主人。但是如果用另外一个角度想，如果在信仰的角度，谁是主人，谁才是客人？我想马大接待到耶稣到家中很棒，刚一直在说这是很棒的事情，但是他好像忘记了谁才是真正的主人，他忘记了自己真实的身份是什么。他忘记了真实的身份是什么？谁才是这个家中真正的主人？其实我们看经文，他说马太事后的事太多，心里忙乱，他就来找耶稣，跟耶稣说：“主啊，我的妹子留我一个人在那边伺候，你不在意吗？请吩咐她来帮助我。”耶稣就回答说：“马大，马大，你为许多事情思虑烦恼。”好了，这个马大接待耶稣来，身为家里的主人，一定要准备食物嘛。就像我们有客人、有亲戚、有朋友到我们家，我们一定要想办法热情的款待他们，我们也会很认真的去准备。所以马大做的很合情合理。但是这个时候，马大却跑来跟耶稣抱怨，抱怨什么事情？耶稣，你有没有看到？我很认真哦，进进出出哦，在那个厨房煮好吃的哦，你会闻到那个香味。但你看，我一个人在忙。我的妹妹却坐在那边听你讲道，都不来帮忙。耶稣他这样好像不大对哦，他这样好像不好哎。耶稣，你吩咐他来帮助我。耶稣，你叫他来帮我啦。耶稣会告诉马大说什么？马大，你思虑很多。但是马大的声音啊，不仅仅包含了只有抱怨。我们看到他在抱怨嘛。我的妹妹不帮我，耶稣，你叫她来帮我。其实不只包含了抱怨的声音，更多的也包含了没有人肯定她的哀嚎，包含的更多的是没有人肯定她。你看耶稣在回答马大的时候，他没有先说马大，其实你做得很好。马大，我觉得你煮的饭菜很好吃。耶稣直接说，马大，你思虑甚多。旁边的门徒经文也没有写到门徒或者是这些在家里做客跟马大说：“哦，你这样忙很辛苦哦，你这样照顾我们很棒哦，我们被服侍得很好。”没有，马大不仅在抱怨，他更多也在反映内心当中没有人肯定他。我一个人做这么多，我好辛苦哦。我一个人服侍这么多，我一个人工作那么多，我一个人付出那么多，怎么都没有人看到？耶稣，你不在乎我吗？这个家庭人都没人在乎我吗？你不在意我这么忙碌吗？你不在意我做了这么多吗？你没看到我有好的表现吗？马大不仅单纯的抱怨，背后可能也含了这么多不同的声音。你没有看到吗？我做了那么多。当然，我们知道一个人越有能力，越有才能，通常会做更多的事情，有时候可能也会更愿意的付出。但是常常我们或许有这样的经验，是我们当越付出越多，我们越做越多的时候，会发觉很疲惫，好像怎么只有我一个人在做，好像只有我一个人在付出，这个服事只有我一个人在做，这个工作只有我一个人在做，这个家庭只有我一个人在顾，都没有人看到吗？都没有人帮助我吗？都没有人称赞我吗？马大的声音也包含了很多这样的哀叹在里面。有一本书叫做《月光下的十字架》，这本书是一个非常年轻的牧师，他遇到了一些生命当中的难处，于是他去拜访了一个退休的老牧师，去询问他一些生命当中的问题。其中，这个老牧师他告诉这个年轻的牧师一件事情，他说：“
你常常在教会服侍，常常在教会工作，你好像在厨房为上帝在烹饪、在煮菜，很认真，想要做得很好。但是无形之中，你好像把上帝踢出了厨房。他说你很认真在烹饪，很认真想要做得很好，但是却无形中把上帝踢出了厨房。接着他告诉他说，你的日程表是打开的，你的行事历是打开的，但是你的圣经是关起来的。侍奉、服侍、工作，你所拥有一切，曾经可能是你所骄傲、你觉得很荣耀的事情，但曾几何时，他可能已经变得很疲惫，而且不满足，甚至越来越做越失望。这个世界教导我们要表现得非常的完美，这个世界让我告诉我们不可以有任何的错误，我们必须要得到别人的称赞，我们必须要得到别人的认同，我们要做得更多，做得更好。而有时候，当别人没有成长，我们没有告诉我们的时候，我们就觉得我做那么多，到底为了什么？但是从耶稣的回答，我们看见，事实上，耶稣并没有责备马大。我必须讲，马大这样的心情很合理，其实也很正常。但是耶稣告诉他另外一件事情，耶稣事实上有看到他做的，耶稣绝对有看到他的忙进忙出。耶稣没有责备马大，但是要他用另外一个角度去思考。当我们看到耶稣，他说：“马大，马大，你为什么思虑繁多？”当我们看圣经的时候，如果你看到一些字、一些词汇重复，代表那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你看到耶稣叫马大，不是只叫一次说：“马大。”耶稣说：“马大，马大。”代表连续叫他2个名字。耶稣非常的重视他，耶稣非常重视他所做的一切，耶稣重视他所做的服事。耶稣绝对没有忽视，也没看见。耶稣其实也非常的爱马大。刚前面看到的约翰福音经文说，耶稣素来爱这个家庭，爱马大，爱玛利亚，爱他们的弟弟拉撒路。所以耶稣也在告诉他什么？我其实很在乎你的，我没有忘记。但是更重要，耶稣告诉他，你做这么多事情，你被创造不是为了做那么多事情去证明你自己。你做那么多事，你被创造不是为了要做很多得到别人的称赞来证明你自己，你被创造是为了我。耶稣说，这才是你真实的身份。当我们在自己的家当中，特别是心灵的家里面，只愿意把自己当主人，只愿意把自己好像装备得很完美、很棒的时候，你没有办法很清楚地看见你生命当中的价值，你生命当中耶稣要在你生命当中所做的作为，不是因为我们做了什么。是上帝的拣选，也不是因为我们是谁，我们在社会地位有多高，我们做了什么，而是一切都是上帝的恩典。很清楚一件事情，我们要知道，特别身为一个基督徒，我们是按照上帝的形象所创造，这才是我们生命当中最重要的身份。我们是按照上帝的形象所被创造出来的，这是我们生命当中最重要的一个身份。约翰福音1章12节，经文如此说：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的名人，他就赐他们权柄，做神的儿女。凡接待耶稣的，到你的生命当中，信他名的，赐给他们权柄，做他的儿女。我想，当一个真正愿意接待耶稣来到你的生命里面的人，被称为是上帝的儿女。我想马大接待耶稣到他的家里，我想他也被称为上帝的儿女。但更重要的是，有没有接待耶稣到你的内心当中呢？我想再次的强调，我们生命当中的价值、生命的意义定义，不是因为我们做了什么工作、做了什么服事，也不是因着别人的称赞、别人的鼓励定义我们是谁。定义我们的身份，就是那个造我们的那一位，造我们的那一位神给予我们儿女的身份。有时候我们会不知不觉扮演了马大的角色，误以为努力争取、努力承担，才会被爱、被关注、被看见。但是这样往往可能会让我们看不见自己的身份的价值是什么。在你自己的家里，特别在你的心里的家里，你自己是什么身份？是主人呢，还是邀请耶稣成为你生命当中的那个主人？再来，第二个跟大家分享的是不可缺少的事情是什么？是不可以失去的福分，是不可以失去的福分。刚才经文接着我们看到，
他有一个妹子啊，马大有一个妹子叫玛利亚，坐在耶稣的脚前，听着耶稣讲道。我们看见一个忙碌的马大，跟另外一个坐在那边安静听耶稣讲道的玛利亚，哇，很强烈的对比。但在这个中文的经文当中，有一个字没有特别被翻译出来。但看原文的时候，你会看到，他说他有一个妹子，马大有一个妹妹叫玛利亚，也在耶稣前面听着他的道。哦，你就发觉，哎，也坐在那里，代表马大跟玛利亚一开始也都坐在那里。所以不是耶稣一进来他们家，马大就开始跑去厨房，跑去各个地方开始准备，没有。马大一开始也跟玛利亚在那里的，马大一开始也跟玛利亚在那里听耶稣讲道，但是马大发生什么事情？他可能听耶稣讲道，听到一半，想到，哎，我的那个锅子上，那个锅子炉火会不会太大？会不会烧焦？啊，跑去厨房看一下。哎，又回来听耶稣讲道，听一听，哎，又觉得好像有什么事情，又不要跑去做一下，再回来。但是玛利亚却从头到尾坐在耶稣的脚前。玛利亚坐在耶稣的脚前，所以你会发觉，马大并不是我们经文好像觉得他好像跑来跑去，没有，他也有在听，他事实上一开始也有在听的，但是却发觉他好像并不是那么样的专心，并不是那么样的专注，好像说我就是要这件事情。所以你接着你看，耶稣告诉马大，我们刚刚有读到，马大，你为许多事思虑烦恼，但是不可少的只有一件，玛利亚已经选择那个上好的福分，是不可以夺去的。事实上这一句的经文在原文当中，它有一个特别的双关语，就是耶稣要告诉说，马大，你为许多事思虑烦恼，玛利亚选择了。实际上，这个双关语是耶稣在告诉马大说：“马大，你在厨房做的佳肴，做的一切的烹饪很棒，但是玛利亚在这里也为我们准备了一道菜，是你在厨房没有办法预备的。”耶稣告诉马大，你做的很棒哦，厨房的菜都很棒，但是玛利亚在这个地方也为我们准备了一道，是你在厨房没有办法预备的，就是那个最上好的福分。耶稣并没有否定马大的服事。刚刚也有讲到，他没有否定，并没有否定，但是马大选择了太多的细琐的事情，太多的烦恼，让他忘记了什么是真正的焦点。马大忘记了什么是他现在真实应该做的事情。有本书由毕德生牧师所写，叫《翱翔基督》，里面有一段话非常的有趣，他说。忙碌是灵性的大敌。忙碌其实是一种懒惰，是不做困难的事，只挑容易的事情做，以自己的行动充塞时间，而不留心上帝的行动，是要自己做主。他说，忙碌是灵性的大敌。忙碌其实是懒惰。哎，你要想，哎，忙碌很好啊，每天都有事情都不是很棒吗？这个牧师怎么说是懒惰？事实上，他也讲的是我们生活太多细琐的事情，太多烦恼的事情，不断的把你每天该做的日程一直填满，以至于没有留下跟上帝亲近的时间，以至于没有办法留下跟上帝有亲密交通的时间，不留心上帝的行动，只在想我自己要做什么，我想要把所有事情都填满。而忘却了真正重要、真正应该做的，是来到上帝的面前寻找他的行动。我想耶稣在意的是马大跟玛利亚，他们可以一起选择那个最好的。我想耶稣在意的是马大也可以跟玛利亚一样，选择那个最好的，就是耶稣他本身，就是耶稣他自己。像耶稣也渴望我们每一个人来到他面前，跟他亲近，好让他自己先成为我们生命当中最大的满足。我想耶稣渴望我们与他亲近，
与他有更多亲密交通的时间，让他自己本身可以先成为我们生命当中最大的满足。有一本书叫《以神为乐》，这本书的作者在里面写了一段话，他说：当我们内心当中最深的渴望是上帝本身，而不是上帝所赐的各样恩典，我们就跨越了生命当中的一道门槛，越来越少以自我为中心，越来越多以上帝为中心，越来越少只关乎自己的需要、自己所看见的，越来越多关乎上帝本身。当我们最渴望的是上帝的本身，而不是那上帝给我们的恩典，只看上帝给我们的能力，只看我们自己想完成的，只看我们自己想做的，而是更多的关注在神的本身，而是更多以上帝为中心。我想这是生命当中很大的一个进步。这个作者他说，像跨越一道门槛一样，跨越了生命当中很大的一个障碍。当然，我想这是一个在现在繁忙，而且有许多事情我们必须不断去调整，甚至不断去进行的一个时代，非常困难的事情。我们都有很多的事情要做，我们有很多的事情要忙碌，不论是你的家庭、你的工作、你的课业，你跟朋友的相处、人际关系、教会各种，我们好多事情我们要做。确实，很多忙碌的事情会填满我们生活当中的细琐，会填满我们生活当中所有的一切。但是，当我们很清楚知道我们所做的一切的背后是为了什么，当我们所渴望的是上帝本身，越关乎上帝的作为、上帝的本身，以上帝为中心，我想这是上帝所喜悦的事。所以，我想我们要活出一个是以上帝为喜乐的生命，以神为乐的生命。我还记得我刚从神学院毕业去当传道的时候，初出茅庐，还没什么经验那所以一方面带着期待，但是一方面也带着很多的紧张。到了这个服侍的教会，就开始在想，我可以做些什么我可以服侍些什么我想要有什么样的计划，有什么样的规划但却发觉每天都在想，我可以做什么？我可以怎么做比较好？我可以怎么样的规划？以至于好像有一段的时间忘记了为什么我为了要做这件事情。有一天晚上我在睡觉睡到半夜的时候突然听到一个声音当然那个时候我还没有结婚所以应该不是师母告诉我的我突然听到一个声音他问我，他告诉我，他说：“你快乐吗？”不是歌不是那个你快乐吗？没有，不是用唱的他就说你快乐吗？然后我就在睡梦当中就惊醒了。OK， 于是我就躺在床上想，我快乐吗？于是呢，这个声音又第二次进来，他跟我说，你快乐吗？我就想。我快乐吗？好，那我就坐在我的床边，他在想我快乐吗？于是这个声音用第三次，我又进来我的脑海中说：“你快乐吗？”他问我说：“你快乐吗？”于是我那时候很认真的去思考，对我快乐吗？当然，生活当中有很多快乐的事情生活当中还是有很多让我们觉得快乐的事情，但是有时候却常常忘了，到底以什么为乐？做了这么多事情。到底是为了什么？有时候我必须回去想，我服侍也好，我工作也好，为了我的家庭也好，为了我的事业也好，我为什么而做？我为什么而做？最重要的是，我们在做这些事情，我们有没有以上帝为乐？诗篇的诗人在37篇4到5节，他说：“要以耶和华为乐，他就将你心里所求的赐给你。当将你的事交托耶和华，依靠他，他就必成全。以耶和华为乐。”我们常常在忙碌的生活当中忘记要以神为乐，常常在烦乱的思绪当中忘记要以上帝为乐。我想认识跟相信这位神，不是让我们与上帝的关系再次恢复和好而已，
更重要的是带领我们可以进入一个以上帝为乐的生命当中。不是只有我们跟上帝和好，重新建立一个关系，更重要的是帮助我们重新进入一个以神为乐的生活。我想这才是我们在这个信仰当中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不是很容易。我说，特别在这个忙乱的世界，好像就像马大的心里一样，很忙，好多事，很多想要做的。但这也是让我们可以一起学习的，让我们去再次思考，如何在这样马大的世界当中，人活出玛利亚的心。在马大的世界当中，我们仍然活出一个如同玛利亚的心。玛利亚坚定坐在耶稣面前，这个行动是马大忘却最重要的事。他认为更多自己重要的事想要先完成，于是更多的思虑、更多的愁烦就进到他的生命当中。他越执着，反而找不到方向；他越想要得到，却好像得不到。这个故事让我们再一次看见，这是一个价值的选择。这是一个价值的选择。什么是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才是那个无可取代的价值？什么才是在我们的生命当中那个无可取代的选择？马大反映这个社会价值观，一定要做到最好，做到最完美，什么一定要都做到最棒，用力的去做，努力的去做。我好像才存在，我好像才成为一个人，我好像才可以得到别人赞美。但玛利亚让我们看见，当我们只是把耶稣当作是客人，而不是邀请他成为我们生命的主人的时候，我们只是一直靠自己的能力去做的时候，就缺失掉了那个最重要的身份，以及那个最重要上好的福分。因为上帝祝福我们，因此有神在我们的生命当中。虽然在马大的世界，我们仍然活出玛利亚的心，来到主的面前，用他的话语，用他的恩典，来改变我们的生命，活出一个以神为乐的生命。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在这来到你面前献上我们同心合意的祷告。主，我们知道我们活在一个非常繁忙、非常步调很快的世界当中，我们有很多自己的计划，我们有很多自己的想法，但主帮助我们，在我们所做的每一件事情，我们要以你为中心，我们要仍然以你为我们生命当中最大的喜乐。帮助我们，虽然在马大的世界当中，我们也要活出玛利亚的心，愿意时常与你亲近，谦卑在你的脚前，聆听你的话语，寻找生命当中正确的方向。也因着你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真的有一个确据，就是得到那个不可被夺去的身份，以及那个不可失去的福分。祝福每一个弟兄姐妹，愿意回应主你的恩典，也回应主你话语所带给我们的鼓励以及帮助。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我们一起领受圣餐之前，我们一个感恩的就是接纳两位信仰告白的弟兄然后我们再唱一首诗歌，唱诗歌之后我们要请朱家平弟兄还有朱恩婷弟兄，你们走到前面来我们来做一个誓约我们来唱这首诗歌。你是我的主，引我走正义路，高山我的谷，我是你在保护，万人中唯独你爱我，认识我，永远不变的应许，这一生都是祝福。
再唱一步又一步，一步又一步，这是恩典之路。你爱，你手，将我紧紧抓住。一步又一步，这是盼望之路。你爱，你手，牵引我走着人生路。感谢主。各位弟兄姐妹，我们得帮助是在乎倚靠创造天地之耶和华的名。我们今天有2位弟兄，其实是父子了哈。我们的朱家平弟兄和朱恩婷弟兄，他们之前有在不同的教会受洗，那因为他们家人都在富强教会，所以今天特别在他们在中国大陆工作，回到假日回到台湾，他们想将他们的会籍归属于富强长老教会，所以也就是要跟他们做一个重新的信仰告白哈。那我们一起要将一切荣耀归给主，也2位弟兄他们的誓约也得到神的祝福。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曾说：“凡在人面前认我的，在我天父面前也必认他。”所以我劝勉你们告白你们的信仰，在上帝和众人面前诚实回答我所问的问题。我们请2位弟兄同时来回答就可以哈。你们深信上帝为你们的天父，耶稣基督为你们的救主，圣灵为你们的保惠师吗？阿们。你们是我诚心认罪悔改，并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使罪得赦免吗？感谢主。你们当倚靠上帝的恩典，尽力服侍他，一生一世走他的道路，尽信徒的本分。你们愿意如此行吗？感谢主。这是我来做宣告。你们已在别的教会先前接受洗礼，这个时候你们自己也告白你们的信仰。我奉教会的头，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名，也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以及富强教会小会的权柄，接纳你们为陪参会员，有父你主的宴席及新约的恩典。我们来祷告。亲爱的主上帝，感谢你在这个世上建立教会，并应许保守到世界的末了。我们感谢你对2位弟兄，他们之前已经在主的教会接受洗礼，感谢你使教会接纳他们得亲近上帝而得到喜乐。我们感谢你通过他们的之前的洗礼，他们有份于基督的身体。感谢你使他们在信仰上得到培育，以及生活上得到感化跟帮助。主啊，我们感谢你，他们都在中国大陆工作，平常不在台湾，但是因为主的爱，我们是一个大家庭，一家人。神求你带领他们在中国大陆的工作，有不同的政治体制，不同的管理方法，所以求你赐给他们从神来的智慧、信心以及恩典。我们所做的每一件事情都顺利亨通，也让他们身心灵都得着神美好的照顾，更健壮。特别在工作的地点有好的教会的牧养，他们在那边也能够持续信仰的成长。再次献上感恩，也祝福2位在神的恩典之下，每一天都活出神的恩典以及基督的样式。我们这样祷告祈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我们请2位向后转嘛，我介绍一下好不好？首先介绍爸爸朱家平弟兄，举手一下。家平兄，拍手。好，他的公子叫做朱恩婷，恩婷他们2位平常都在中国的深圳工作了，所以大家比较不熟。我介绍一下他的太太，那就是秀凤姐妹。来，秀凤姐妹在哪边？来，你老二呢？恩旭呢？恩旭在哪边？恩旭好。嘉凤姐她在我们的信会小组他们算是很早期就到中国大陆工作，但是神恩典，他们是在中国大陆接触信仰，
然后回到台湾，秀凤姐就受洗，然后后来加入我们的教会参加聚会哈。他们很乐意说参加互讲教，因为我们教会是个温暖的大家庭啊，大家很喜欢所以真的很感恩哈。我们的嘉平弟兄他是在深圳工作，是做一些脚踏车配件的工作，已经20几年了哈，很不简单。儿子呢是几年去的去了几年，2年多跟爸爸一起工作比较有照顾了哈。平常早一点秀凤姐她有时候会去大陆陪他们，但现在慢慢孩子都长大，就比较安心了哈。这个时候呢，我们要请谢牧师拿礼物来赠送，也请长老到前面跟他们拍一张合照好吗？好，来我们来拍手。很难得邀请秀凤姐跟恩旭都出来好不好？我们都一起拍一张我们一起拍一张好。没关系，有的站后面，第2排也可以，第2排也可以，这样比较来站后面。OK， 好，谢谢。感谢主，我们接下来要再由曾牧师来带领我们一起来守圣餐。我们预备心来一起同守圣餐。在守餐之前，我们一起来唱一首诗歌，这首诗歌叫《宝贵十架》。十架的大能，宝贵十架的大能，赐我生命。主耶稣，我夫妇敬拜你。宝贵十架的救恩，是你所立的约，你的爱永远不会改变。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欢迎凡属他的教会，按教会规定可以领圣餐者一起来守主的圣餐。亲爱的弟兄姐妹，请听主耶稣对凡归向他的人所说恩典的话。凡劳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们得着安息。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与我们每位弟兄姐妹同在。亲爱的弟兄姐妹，请你们注意听主设立圣餐的话，就是照保罗所讲的：我当日传给你们的，原是从主领受的，
就是主被卖的那一夜，拿起饼来祝谢了，就拨开饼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所舍的。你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饭后也照样拿起杯来说：“这杯是我的血所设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你们每逢吃着饼、喝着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他再来。”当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拿起饼祝谢，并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所舍的。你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血，为你们所立的新约，为你们流出。每逢喝的时候，也应当一起来纪念它。”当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拿起饼祝谢，所以这时候我们也照他的样式一起来祷告。主耶稣，现在我们遵照你的命令摆设这个宴席，为的是纪念你永远赎罪的祭。我们谦卑恳求你差遣圣灵，使我们分别为圣，又分别这些摆放在你面前的饼和葡萄汁为圣，让我们接受这些，借着信而分享你的身体和宝血，因你恩典的帮助，使我们在灵里得着培育，在恩典中成长，且荣耀你的圣名。阿们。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主耶稣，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所舍的，每逢你们吃的时候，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我们请拿饼跟杯的长老一起来服侍。当你拿到的时候，你可以在心中默祷，也再一次思想你跟主耶稣基督的关系。如果你没有拿到的，你可以举起你的手，我们的长老会走到你的旁边。
这是耶稣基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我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他。我们一起来领受。主耶稣说：“这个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这杯是新约，用基督的血所设立的。每当喝的时候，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他。”我们一起来领受。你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他再来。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与你们同在。我们一起来祷告。无所不能的父上帝啊，我们诚心感谢你，因着你的大爱，我们领受你的圣餐，是我们培育灵魂真实的食物。再一次让我们明白你喜爱我们，保守我们，也让我们明白我们是满有圣子奥妙身体的肢体，就是蒙福忠实的信徒，也是你永远国度的后裔。亲爱的天父，我们谦卑在你面前祈求，当我们再次献上自己当作活祭时，求你鉴察悦纳我们，同时求你以慈爱帮助我们，让我们能持续以这圣洁的交通，从今以后更能荣耀你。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愿神透过与主同桌的圣餐礼，将他的平安赏赐给我们。将时间交给诗慧。亲爱的牧师，我可不可以说一句话？亲爱的牧师，我可不可以说一句话？我拜托你，主耶稣，我拜托你帮我早报今天帮我圣洁好不好？我拜托不下去。这是请我们一起来奉献。请我们齐力吟奉献的诗歌。请坐。本周的金句背诵，一周一金句，请我们看我们那个周报的最后一页。
上帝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腓立比书4章7节，我们再念一次：上帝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耶稣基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腓立比书4章4节。这时我来报告，请我们翻开周报的第2页，下周的侍奉同工，我们自己看一下。我们看一下第4页第3点，本会定于10月22举行那个松年主日暨重阳敬老会，涉及在本会固定参加主日的礼拜者，那个长辈如果是70满足岁，的那个我们会有敬老金。那表格在第9页，那请大家再翻看一下是否没有登记到的长辈。那我们再看一下第5页第8的第2小点跟第3小点。第2小点就是我们今日的那个爱餐是暂停的。那我们的那个心灵转角只有第一堂，所以第2堂是没有的。那再来是因为双十连假，所以我们下礼拜1跟礼拜2，我们的教会的干事们他们都是休息的。那如果有什么事情，请在这礼拜天或者是礼拜3再来找我们的干事。好，以上请牧师补充报告。好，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刚刚我们举行圣餐哈，那你们发现说周报有夹了一个奉献袋。那牧师再做一个简单的解说，就是说，我们每一次圣餐的时候，我们就会另外有奉献袋。有弟兄姐妹如果有感动领圣餐，那你除了主日奉献没有放在奉献袋，那个纸袋是装着要做圣餐的奉献。那这些奉献呢，我们是没有用在教会里面的用途，我们就是对外，包括关怀弱势啦、弱小的教会，还包括救灾。以及各方面的宣教用途所以呢，如果大家有感动，可以2种都献如果是不方便，一种就可以我现在要介绍新朋友介绍新朋友的当中，我们开始这2个礼拜要来介绍长老跟执事长老跟执事候选人你们请坐到前面来等一下刚刚你们做介绍。我们新朋友呢这个资料我这边还有。别的是不是这样加起来的？来，我要介绍有一位很难得，我们从印度来的，在南台这个大学研2的学生叫库许纳 Krish，Welcome Krish， 欢迎他欢迎他 ，Welcome， 请坐 ，Sit down please。他是我们00姐光耀兄的那个房客他刚好来基督徒的家庭感谢主希望他能够持续来教会。我们现在国际化我们现在大学都到处去这个招很多东南亚的学生也是一个国际化的开始。我们呢希望为这位顾许娜祷告，让他在这边很多试验再来，我要介绍我们有我们高松田长老那2位这个。儿子跟媳妇啦就是高敏成、施义涵2位，欢迎你。好，2位他们是住台北那我们的高松田长老呢，他来我们教会已经1年多了他的儿子就是高敏雄牧师在那个哪里在安南区那边有教会在那边他是他的儿子在当牧师所以这个家庭感谢主，愿神恩典跟他们同在。我们再来介绍一位林颂维，颂维在哪边？欢迎你，欢迎颂维。哇，他是我们的果真幸福的这个幸福小组的 best。他来这边就受感动、觉志
所以今天就来参加礼拜，哇，太难得了哈。还有他一个朋友高维莲姐妹，维莲姐妹一起来哈，高维莲姐妹，哇，真的太棒了哈！希望很快成为我们富强教会大家庭的一份子哈，欢迎来。再来很重要的角色要介绍了哈，昨天结婚的以盛跟子宪在哪边？以盛跟子宪来站起来，我们来鼓掌，恭喜！他们两个新婚的夫妇啦，我们为他们祷告神的恩典跟他们同在。好，请坐，请坐。昨天的典礼非常的温馨，很热闹，但是我觉得昨天的新郎新娘表现得更棒，他们两个真的很同心哦，唱歌唱得很好，讲话讲得更好期待他们两位结婚了成家了，就要加入教会的服事哦，好不好？好，加油哦好，那这个再有一个重点我们要来介绍我们这2个礼拜能出席的这个长老执事候选人，然后让大家认识你们这个是我们的长老候选人，一共5位今天有3位也有3位来到这边，我来一个介绍唱名，请他到前面来，让我们楼上楼下都看得见。来，利维稳执事来站到前面来，维稳执事。哇，我们这些长老执事的候选人都是一时之选，我们的小会非常用心所以呢，其实要介绍他们的社会经历真的很多啦。我们只介绍他们在教会服事的经历，让大家认识他们。因为我们有2堂礼拜，有的在华语，有的在台语所以在这个时候介绍，大家都认识他我们的维稳师现任的执事现任的执事他也是担任交通服事团队的队长他的哥哥就是志强长老他们一家很好认，反正笔画最少的就是有没有姓一的有没有姓一的？这个姓都是从2画开始就是我们的维稳长老你看到他的身材就知道他平常心喜欢运动，还要跑马拉松所以体格都很棒好，我们鼓励他，谢谢。第2位长老候选人今天来的是李宗杰执事，李宗杰执事宗杰执事呢，他也是现任的执事他担任硬体修缮团队的队长，也担任过宗杰小组的小组长他在我们教会已经很资深了，20-30年了从年轻到现在一直都来教会服事，很多弟兄姐妹跟他有非常好的连结跟一起互动宗杰执事呢，他们是现任的执事，但是有资格受选为长老你懂意思比如说我现在是还在执事担任当中，但是我的资格已经2任了，我就可以受选为长老如果选上长老他的执事就暂时放下了，就不用做执，就直接做长老这样子。好，我们给他鼓励一下来。再来是我们的花文凯执事，花文凯执事到前面来。好花文凯执事，花文凯执事也是现任的执事他也是做我们的这个我们的长执会的出纳，就平常我们每个礼拜金钱来往来银行他都协助因为他已经从警界退休，所以时间很弹性，所以能够对教会做很好的服事我们也看到刚刚不是那个维稳长老吗？执事吗？还有我们的文凯执事、钟杰执事，他们都是不同的年龄层，但是都身体都照顾得很好，健康然后可以继续为主服事我们来祝福他，谢谢。再来就是要候选为执事的候选人我依照次序来介绍，有11位今天有几位先到场的，我来介绍。第一个是王慧琪执事，来，王慧琪执事大家应该很认识他，因为他是做过1任的执事了也担任我们教会的教育装备团队的队长常常在颁奖的时候他都会在前面来他也当圣歌队的队员感谢主慧琪执事呢，他在年轻的时候
神学生就来我们这里边，那就认同我们教会温暖的大家庭，所以这个出社会了就是工作就留在这边，还包括先生也都来我们富强教会真的是也是从跟我们青年一起成长的他已经担任过一任的执事了所以我们这次在鼓励他继续为主来服侍，我们鼓励他，谢谢。再来介绍一位林佩妮姐妹，佩妮姐妹，拍手。佩妮姐妹她有参加喜乐小组喜乐小组，而且她也喜欢跟长辈在一起，所以她也参加大树小组，很喜欢跟这些弟兄姐妹在一起她也参与敬拜团的服事，目前也在心灵转角，我们就有到心灵转角喝咖啡就会碰见她她很容易跟人接近他自己家里的公司在工作这样子我们求神带领他是我们教会新推荐的，就是还没有执事的这个身份，但是推荐他来受选我们鼓励他，为他祷告拍手，谢谢。第二位第二介绍张志奇，好。为什么拍手那么大声呢？因为是新生代，我们新的一代又出来了他本来很客气说牧师长老我那么年轻，我们说这个一代一代传承嘛他刚刚考上我们的这个学校的老师他是体育老师，你看我们教会是运动健将很多他也会主持他曾经担任我们青少年团契的会长，现在是基顺小组的小组长，也是敬拜团的同工很会打鼓那志奇算是跟我们曾牧师同一辈啦表示说有他出来，其他跟他同年龄的你不要跑掉一定要帮助他嘛，不然他一个人代表出来选你们都跑得远远的，那不行就是以他为代表，表示我们新的一代要出来服侍神这样才是工作、生活、家庭都得神的祝福我们谢谢志奇，他代表连青年一辈基甸牧区代表基甸牧区出来竞选了再来介绍一位郭信恩弟兄。好，信恩弟兄稍微介绍一下，他是我们林清长老指挥的他要叫他阿金嘛阿金就是林清长老的先生他的侄儿外甥那我们的信恩弟兄他在结婚后就留在我们教会，因为他本身是冈山人在冈山他们的家族也都是非常棒的一个基督徒的家庭，他的应该算是阿姑也有担任牧师的所以在教会服事非常的熟悉在加入我们教会的时候他就担任了我们那个这个音控的同工本身也会拉小提琴，所以也是我们的管弦乐团的同工他也是在山林小组他是第一位参加女生的小组因为他白天才有办法，他本身担任中医师所以白天才有办法参加小组，所以刚好去山林小组，没想到他一参加男生越来越多山林小组变成不能讲女生小组了，是一个综合的小组感谢主他也是教会推荐他刚好这个年龄层最适合来服侍神所以来受选，就是推荐他来选执事。好，拍手谢谢他。好我们再来介绍陈英斌弟兄，英斌兄你们在这边好，下一次再补介绍再还有一位就是韩启志组长，启志组长老一辈的弟兄姐妹可能认识，我们就是尤金龙兄的他的外孙他应该很久了，就跟妈妈回到我们富强教会参加聚会他在之前也在别的教会收到很好的装备，所以呢我们在我们的保罗牧区就推荐他担任我们的鹰展小组的小组长感谢主他长期很稳定的在牧区在小组侍奉
那这个年龄层也最好、最适合来服侍神，所以我们就推荐他成我们的执事候选人。我们也为他祷告，拍手，谢谢，好，拍手，谢谢。那其他有几位下个礼拜才出现的，我们也希望来介绍给大家。那有一个重点，牧师要做最后的报告，就是说，第一个，我们长老跟执事有固定的名额，比如说5位长老要选3位，对不对？执事有11位候选人，我们要选6位。那表示说，有人可能是遗珠之憾，但是我要一种建立这个心理，就是说，被选的表示神透过会有的选票，要你这个时候出来服侍。但是有可能有的票没有那么多，就没有受选。你要感恩说，神还在预备你，神要准备呼召你。但是这些都是一时之选就是每一位他很适合，只是说我们的人数有一个门槛、一个限制那期待我们在我们有寄那个图卡在每个人的会有的我们的电子档你可以为他们祷告，然后从心中感动哪一位是你要选的。长老选3位，执事选6位。那希望他们能够成为教会的生力军继续接一代接一代来服侍神。有2个原则啦牧师这个没有特别指定是谁，但是我说我们的教会长老跟执事最好是有老中青3代一起服侍，这样衔接才会顺嘛第二种就是我们也要考虑到性别不能说全部都男生或是全部都女生，比较不符合我们现代人的一个社会的标准了有男生有女生有老中青，这样就服事就非常的完整了希望我们这一群要受选的长老跟执事准备要迎接50周年很多工作要一起服事的，我们希望他们能够成为最好的团队好，我们这样报告到这边但是我再补充一个就好，我们在下一次的圣餐是在12月10号。今天圣餐了嘛下一次12月10号，我们如果参加我们幸福小组的要受洗的，我们会另外登记。但其他没有参加幸福小组，但是你要坚信礼啦、信仰告白啦，还是我们的那个受洗的，也透过小组赶快来做报名。那我们要一个这个学道班的课程再次谢谢大家，大家在这个连期假日有的外出了，但是有的外地回来大家一起来敬拜神，愿神祝福大家有一个美好的这个双十连假。好，谢谢。颂龙，请来吟颂龙的诗歌《我的神，我的王》，请我们起立吟全首。吟诗后，请牧师祝祷。从神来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福赐与相通，常与我们众弟兄姐妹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哈利路亚。默祷。
们今天第2堂礼拜到这边结束，我们可以彼此的问安，愿上帝赐福给大家。